青蓝的天空搭配晕黄的灯光，纷飞的白雪落在稻草屋的屋顶上，有如姜饼屋上的糖霜。这就是著名的日本雪景合掌村童话世界。我们将带着大家订购合掌村的巴士车票，一同前往合掌村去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肥猫。在大家开心的在东京赏枫的时候，北海道已经悄悄的进入雪季。今日はここからは当センターの吉野肥猫、北海道の雪について確認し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。お願いします。受到封面前線的影響、北海道地区已经开始下雪。住在日本海沿岸与山区的朋友要严防大雪哦。今年札幌还出现大规模的雪虫，是否预测着天气的异常呢？因为全球暖化的原因，可以看到日本的雪量渐渐在减少。以我个人2012年拜访合掌村与2019年在合掌村的雪量比较，可以看到差距非常的大。雪中的合掌村可能成为未来的绝景，要去的朋友要赶快去哦。合掌村位于岐阜县白川乡，1995年被登录为世界文化遗产，距离东京、大阪都很远。最近的大都市为高山48公里、金泽62公里。这两处都有巴士前往合掌村，有 JR 高山北路周游券可以选，连续5日，1426日元，可安排高山或金泽旅游，隔天再转搭农飞巴士到白川。巴士预约流程如下：先到农飞巴士网站，点高速巴士，点高山白川金泽线。金泽白川高山是来回对开的，中间会停白川。时刻表如下。大家都说合掌村的巴士预约很麻烦，其实只要跟着下面影片走，3分钟可完成预约。首先介绍中文姓名转换片假名姓名网站，输入中文姓名后按下转换即可，保留网页不要关掉。接着去农飞巴士预约网站，预约网址很长，说址如下。首先先到右上角进行注册，打勾同意会员条款后按下一步。第一栏输入密码，第二栏输入日文片假名姓名，去刚刚变换君网站复制日文姓名后贴回注册画面，注意姓与名之间不要有空格。输入电子邮件信箱，确认电子邮件信箱，输入电话号码，按登录。到自己的信箱去按认证信即可。回到预约网址，按登录，输入电子邮件信箱，输入密码。登录后再回到预约网址，此时就可以选日期了。注意只能预约一个月内的班次。高山巴士车站发的车、白川发的车、金泽车站发的车都在同一页。我们选金泽站前11点10分发的车，可选单程或当日来回。选择乘车地点与下车地点。选择人数按下下一页。确认个人资料，再按下下一页，按预约确定，出现预约号码与要去超商付款的提醒，信箱也会收到预约单，将预约单印出。由于我们是使用高山北路周游券，出发前1个小时，持预约单去金泽车站前左手边北路铁道售票中心取票即可。失约会造成日本人不信任外国人，预约请不要失约哦。到合掌村了。合掌村有2个停车场，分别为游览巴士停车场与公车停车场。我个人推荐的景点有山顶瞭望台、相逢桥、弥陀鸟公园附近的主街遥望相逢桥、看丁雪梯田，还有著名的三小屋。瞭望台的巴士搭车地点在和田家对面，
每小时零分、二十分、四十分开出。山顶瞭望台是拍照名所，由上往下可以展望整个合掌村。大雪中的相逢桥相当梦幻，有通往神山圣地的神秘感。雪停后，由主街遥望相逢桥，更显得秀丽。看丁附近的雪梯田显得洁白无瑕，还有碧莱的三小屋是摄影的圣地。雪中的合掌村就是这样一个美丽的地方。本集就在合掌村梦幻的雪景陪伴下到了尾声，欢迎订阅，我们下周见。